人生本来如寄，我住雅舍一日，雅舍即一日为我所有，即使此一日亦不能算是我有，至少此一日雅舍所能给予之苦辣酸甜，我时恭受清偿。长日无离，写作自遣，随想随写，不拘篇章，冠以雅舍小品四字，已是写作所在，且至因缘。梁实秋出生于1903年，是中国著名的文学家，也是华人世界里研究莎士比亚的权威。他在青少年时期就投身中国当时刚刚兴起的白话文运动，更进而在1923年赴美研究西方文学，在3年后取得了哈佛大学英文博士学位。兼具东西方文学的深厚根底，形成了梁实秋在散文写作上的独特风格。在白话运动的时期，那很多人其实那个从文言文转化到白话文是有一点困难，因为小时候受那个古文教育，你一下要他是用白话文来写作，有些人就没有办法写那么漂亮。但梁实秋的白话文非常的精彩，他融合了一点那个英国的这种杂文的写作的一种方式，那他也融合了一些中国古代笔记小说的那一种写作的一种语调，一种轻松之中带一种讽刺。那同时呢，他又有他自己的一种个人的风采在里面，所以我觉得他等于是用他的个人的一个文学魅力，把小品文这一种大家觉得好像比较难登大雅之堂的东西，把它提升到了一个很高的地位。位于台北市云和街的梁实秋故居，是他在师范大学任教时的住处。在这间屋子里，他完成了他的另一个重要成就，就是完成莎士比亚全集的中文翻译。他从1930年开始进行这项工作，到1967年完成，历时37年。梁实秋先生的那个他的翻译有几个特点。第一个，他是一个散文白话散文的方式。第二点，他是直译。那第三点是全译，然后第四个呢，就是说他有一个注解，所以是非常丰富、比较全面的去介绍这样的一个作品。从此，华人戏剧界可以将莎士比亚的作品完整的呈现在观众面前。为了重现梁实秋在此居住的原貌，师范大学利用这栋建筑原本的建材，将整栋房子重建。整修后的故居是一个艺文中心，无论何时来到这间屋子，我们都可以感受到梁实秋文字的温度，以及他生活的智慧。